是主持人 Jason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ing。美女，美女，有没有？有没有很养眼？因为夏天到了，吃冰，吃冰，吃冰嘛。珍珠奶茶，它把它变成冰。哦，我们第一号参赛者是，阿奇农，一美，雅芳，最屌来了，女生看了都爱。哇，老虎糖哎。你知道还有出冰品耶、欸？我自己也没吃过，所以我也很好奇。这几家都知道，平常就有出冰品，所以你就不会意外。老虎糖他不是在做珍珠奶茶吗？对，是他珍珠奶茶这么厉害的话，我觉得他的冰品我很期待。我们撇开品牌名词好了，等一下请医生一个一个帮我们打开实测，真实呈现。Go， 干冰，干冰，干冰是什么？可是还蛮厉害的。我很喜欢珍珠奶茶，如果一次就是我可能会买两杯，想说第二杯明天喝，珍珠就硬掉。这个珍珠是软的耶。对啊，因为你一般冰在冰箱里面，你只放到隔天，珍珠其实就会硬化。可是它这个是已经冰在冰箱里面那么久了，好厉害哦！还是这么 Q 弹，麦黑糖很足，然后奶味没有不够重，我觉得。好，我大概知道了。第三块，第二个。第一次吃完呢，有让你印象深刻的，有。那第二次，我觉得应该会让你失望。好，来吧。哦，这黑糖味超浓。那我觉得原来珍珠 Q 这件事情不是只有一家可以做到，这家也可以耶。我比较喜欢上一个，这家的珍珠比较多，就感觉好像你喝珍珠奶茶，你喝到最后只剩珍珠，没有奶茶。所以你觉得第一家比较好？对。开箱这种东西啊，真的就是不能。有品牌的迷思。What？ 为什么要讲这个啊？你刚刚说上一支比较好吃嘛，对不对？哇！哦，这是故意要整理的。很坏的人啊！真实呈现啊，对不对？坏的。我觉得它是在珍珠数量不一样。啊，真的，它珍珠数量不一样。可是我刚刚有说它珍珠是一样 Q。好了，那我们就下一个。下一支啊。正常的，确定哦。确定 ，OK 的 ，OK 的。我觉得这一间黑糖的味道跟上一家的不大一样。黑糖有一个焦糖的那个味道。可是我觉得有点苦。像上一支它是比较奶一点，但是这个是我完全不会去考虑它，在我们的 number one 里面。number one。我觉得这好难哦，每次可以说到珍珠 Q， 我反正最在意的是这一点，就看来整个改观。对。好了，有感觉了哈。下一个。这个牛奶味我觉得比较多哎，我觉得这一间前面的感觉都比较软，这一间的感觉再 Q 一点。但是它的黑糖味都已经不见了，所以它是半糖。我觉得它是少糖，但是它奶多。那我喜欢这个。你第一间不要了，很难抉择，我知道。我个人比较喜欢有牛奶味，重一点。下一间 Go。它的冰原，它就是这是冰。它第一个它没有奶味，第二个没有什么黑糖味。你不觉得我们刚刚以上所吃的珍珠好像蛮多的？这一间好像很少，这个头光剪掉。我是比例，就是它这个是珍珠跟奶刚刚好，不要喝到最后都是珍珠量。我在猜它应该是大品牌，所以你是喜欢珍珠很多的那种？对，料多实在啊。你看，你吃到现在根本就没有什么珍珠啊！先说哪一个比较好吃？我觉得我会投给第三个。我比较喜欢小品牌，所以我选第一个。我整理了一个。可是这次的口感是我比较喜欢。那你到底是喜欢第三个还是第四个？奶味比较重的，我觉得好吃。可是口感我比较喜欢这一支嘛，我比较喜欢硬一点。硬一点，那就这一支。啊，不要了。我可以选两个吧，可以吗 ？OK， 好，那就是选三四，我只选一。好啦，医生公布一下啦。第一个雅芳，雅芳，哦，猜对了，有没有？品牌最小，品牌最小，最小，最小，也不是说品牌最小了，看大声，看大声呀。第二个，哎，一美。第三，阿奇隆，阿奇隆，所以我刚刚说最难吃的老虎糖吧，阿奇隆它的黑糖味最重，完全颠覆我们想象哎。不可否认啊，这种价格，我稍微去。看过全部的那种珍珠奶茶雪糕啊，还有一间，我到现在为止都还买不到。小美，我跟你讲，我找了四间，最后受不了了，问一下柜台，全省缺货。哇，没关系啊，下次我们再看医生吃给我们看。下次换你，每一个都放一样的。好，每个都放一样的。当然这样子的。
来人来人。撇开品牌名词，你看，我觉得最后一个是最难吃的，但是给我最喜欢它的口感，感觉真的不一样。但我们外面的摄影师，有人喜欢最喜欢的是阿奇龙，对我连听都没听过。巧克力雪糕吧，巧克力雪糕，然后以为是香草口味。哎呦，我们小鲜肉竟然懂，哦，代表小鲜肉没有断奶。我小时候吃阿奇龙，应该都已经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评比就在这边啦，好不好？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帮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是 Jason， 我是 Tim， 想要再看他出现的话，底下帮我留言啦。好，拜拜。失控开。